东山的东河及别墅这边还有基督长老教会的教堂。龙和寺，龙凤呈祥的龙，河是东河，以前叫河东，在更早叫吉别耍。龙和寺主要供奉清水祖师、清水周叔公，还举办那个活动叫笑海，口字旁海啸的啸哈，后来改叫做孝顺的孝，笑海祭啊，就在这条路往前，然后再看到那个庙叫龙和宫，还啊东和宫，然后往右边大概500公尺左右，就有大公祭举办夜祭，还有笑海祭吧。夜祭是农历9月4号晚上到9月5号凌晨。正前方看到的是东南公社，